欢迎来到 Arcado 教育训练系列。今天要介绍电钻系列。今天我们直接把公司最畅销的3款王牌无刷电钻拿到工作台上，不仅看外观参数，还要把它们拆开，看看内部到底藏着什么硬核科技。首先是我们的轻量化冠军 AKM-R1BL， 空机重量只有不可思议的800克，它拥有40按牛米的扭力，最高转速1400转每分，支持19+1档扭力调节，最大加持10毫米钻头，是你打孔、绑螺丝、应对各种日常旋转场景的最强轻量级辅助。如果你需要更大的加持能力，这款 AKM-R1BL 13mm 是不二之选，最大加头升级到13毫米，扭力提升至45牛米。虽然性能增强，但空机重量依然控制在了1公斤。同样的19+1档位设定，手感、扭力更加稳当。最后是这台性能野兽 60N 专业版，同样1公斤的轻巧机身下，隐藏着高达60牛米的暴躁扭矩，转速更是飙升到了每分钟2000转，扭力杯升级为20+1档，这是专为高强度作业打造的终极武器。我们的电钻主打一个简单高效，电池一插即刻开工，机身自带 LED 照明灯和电量显示，在暗处作业也一目了然。大拇指轻松控制前进后退正反转，顶部是双速调节档位，1档慢速档提供极大扭力，适合拧大螺丝；2档高速档转速拉满，专门对付各种材质的钻孔。很多人讨厌传统电钻还要找夹头钥匙才能换钻头，我们全系采用主轴自锁装置的3爪夹头，单手就能直接锁紧或松开钻头，效率翻倍。打开心脏部位，这里采用的是高效无刷电机，不像传统电机有碳刷接触会产生火花和磨损，无刷电机不仅没有火花，而且能量转化效率更高，使用寿命也成倍增长。动力传输的秘密在这里印制合金材质的行星齿轮箱，这不仅仅是为了耐用，精密的行星齿轮结构能让电钻在高速旋转时保持极高的同心度，打孔不偏不倚，手感极其顺滑。扭力杯控制锁紧螺丝时候的扭力大小，避免劈头损害你的螺丝造成滑牙。当达到某设定的扭力大小，机械离合器就会启动被弹开。内部构造是齿轮结合凸轮与钢珠组合成。最后是我们的动力源，它不仅仅是一块锂电池，里面更内置了智能管理晶片。它具备过电流、过负载以及欠压3大保护功能，在为你提供大功率输出的同时，最大程度保障了用户的使用安全和电池寿命。800克的极致轻巧 AKM-R1BL 13毫米大加持的平衡之选，以及60牛米2000转的性能猛兽，搭配印制合金行星齿轮、高效无刷电机和智能安全电池，选择最适合你的一把，剩下的硬活交给他们就行了。你最喜欢哪一款，或者有什么材质想看我们实测打孔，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关注我们，下期带你解锁更多硬核工具。